刚婉婷有讲到那个妈妈嘛，我那个时候搬三箱回去给我妈妈，这样不够，一箱是36还是18块？她跟我说，然后我搞，我要送朋友。所以都跟妈妈。我妈妈有喝过，对，因为我哥以前是调酒师，所以我们家其实有很多的调酒可以试。对，可是我这有我试过最好喝的就低卡，但其他的就是好像还差一点，还在想。新戏也要播 ，AB 也播完 ，AB 已经播完了。那现在身材 OK 了？可 OK 而已，还没有到以前那样，因为以前很瘦，所以以前是没什么体脂肪，然后就是一看就有腹肌，然后有胸肌，可是都很小。然后我现在开始跑健身房以后，发现我原来真的肌肉要变大的话，是要慢慢打出来的，然后你再慢慢去修你的体脂，然后去修那些。现在还是六块啊，只是外面还是有一只猪。我希望10月拍那个播的戏就会，因为 MV 它光可以修啊，可是你拍戏的光很难修到完美，除非你拍电影。应该还是上半身，我不知道因为那个剧本是这样啊。原本有想，你知道吗？然后我拍拳击手的时候就是。已经抹了油，你知道吗？然后就画不上去，然后我又一直流汗。他说：“哦，这个没办法画。”然后就真的靠侧光去稍微修一下。所以还是要，现在还是要继续。还是要加强。初次见面。初次见面。很紧张。你没看我躲在房间里吗？怕打扰他。还是因为我看起来不太好亲近。不会，我跟我想象不太一样。对，我想象就是应该是很冷，很冰山，但其实是很舒服。我指的舒服是磁场上去。我还没拍，你说对，应该会吧？因为他们好像还有那个就是浴巾要掉下来的桥段，所以我下午还没跟导演。那个不是场，那是意外，小小的，对，小小的，那不知道最后怎么呈现的，还有奖学金，我就避啊，就只能避，对。吃素真的吃马蛮麻烦的事情。原本以为会影响很大，可是现在因为我们就是我跟机器人就讨论说，今年开始不要接任何的事情，全部都死掉。他其实去年谈了快3个月的利息金，然后我说，不要接了，因为我们自己在吃素，我已经吃3年，然后我自己。比如说有美食的节目还去上，然后吃给大家看，然后讲说这个多好吃，我自己讲的是什么，然后我们说那是不是就今年就是全部转世。然后我原本想说，看，他又骂我脏话，就是我谈了那么久你，但他居然跟我说，好，我觉得吃素不错，然后我们就今年就断掉所有的美食，然后我们想说。然后腰带要很紧，就没想到开始就各种素食，不管是泡澡，直接煮素泡澡，然后做任何东西，然后包含鸡腿、牛肉、猪肉，然后还有很多各种素食的厂商，上面有就还蛮感动。那时候算是大概认识自己的气味。就有过了之前的那个鸿沟，对对对，有赚回来的概念，对，就是觉得还蛮意外的。
上看的，然后我跟我经纪人两个人就刚好在停车的时候就靠边，然后他就放影片给我看，然后第一幕出来不是就是在车上出现那一幕，我们两个就同时尖叫，因为自己被自己吓到，因为他那个特效做的太好了，因为他做了特效之后，我们完全都还没有看过真的花絮，然后那是第一次看到，就真的有点吓。你那时候在前座还是后座？我是在前座。那你有啊，就弹了一下这样子，然后他也说他也很紧张，他也真的被吓。他会不敢开，不敢看后照镜。对，他说姐，等一下你要下车，然后我一个人开车，我觉得有点害怕。非常满足，我觉得可以让很多人印象深刻。哎，不是集美女不能有韩国人，为什么？你看王祖贤，所有张曼玉也是，他们都是一定要很正才可以演。他会加分多少人？对啊。如果就不正，然后跑去演女鬼，然后又吓了，会人人喊打，这样很惨。就是起码就是卸了那女鬼妆是个大正妹，对不对 ？OK， 那我会手软。对啊，卸了妆还是那么丑，揍死你。观摩学习，然后接下来就更放松，希望不要有太大的失误。有哎，其实好几次都在半夜的时候突然想的，就是比如说，因为我们就是比较不希望自己知识化的主持，因为我们本来也不是主持人，但是我们就是大家对我们的期待就是希望我们是戏剧的元素嘛，然后有什么可以好笑跳过很多的剧情。所以我会开始去想一些脚本啊，然后到我们彩排的时候去跟他们讨论，是不是？有啊，但是就是还是要看大家讨论的是不是，因为毕竟还是一个正式的场合。对啊，还是不能分享，这要保密。对对，现在都不能分享。